如果你有一天呢，需要一个特别的听众，你就回个头，我一定在。你最近不太对劲儿哎。我怎么不对劲儿了？大晚上不睡觉，跑人家里来，就是因为他不理你。不是，我在担心我是不是做错什么事儿，让他不开心了。那你不睡觉跑人家里来，这可不像普通同事干的事儿。你无论是朋友还是同事还是出于哪个角度，我就是不希望他不开心。 行吧，那我再帮你一次吧。米其林大餐啊！何顿，何顿，何顿，你怎么了？ OK， 跟你说几句话吧。我不想说话，现在。你身体不舒服吗？没有。那我就几句话想说。我不想听。如果是我让你不开心了，你打我骂我都可以，你怎么处置我都行。但是你别不开心，行不行？这件事情跟你没关系，已经过去了，好吗？我们不再提了。跟我没关系，那跟谁有关系啊？何顿，进去。 你能不能别再叫我俊俊了？怎么了？俊俊根本不是我的小名。那为什么阿姨也叫你俊俊？俊俊是我弟弟的名字。我弟弟在8岁的时候已经死了。 对不起，我才知道你还有一个弟弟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知道你不是故意的，要不然我才不会在这里跟你解释这么多。我早就走了。我只是希望我跟你说了这么多，你以后别再做让我困扰的事情。 俊俊，应该是你的小名吧？我也会也这么叫你。哎，俊俊，能给我远点吗？求你了。对不起，何顿，我是不是做错什么事情？如果是因为人与人的安全距离是1.2米，如果你一旦超越了的话，我会觉得你在威胁。我做错事情，你告诉我，向你道歉。是我的问题。 如果是我让你不开心了，你打我骂我都可以，你怎么处置我都行。但是你别不开心，行不行？这件事情跟你没关系，已经过去了，好吗？我们不再提了。谢谢你的安慰，但我想这世界上根本没有感同身受这几个字。也许不能共情，反而是一种幸运。